被击中一拳怎么设计音效？这期每日一镜，我们对这条阿迪的短片进行一个音效设计重组学习。看完之后，运动类视频的剪辑你又会有所收获。还是先把原声关掉，我们先听一下这一段。凡是画面内强调动作的时候啊，有一个音效设计的原则，就是一定要给拟声搭配一个辅音。比如这里出拳这一下啊，我们搭配拟声就是重拳音效，肯定是要有的。但是光有拟声音效氛围还是不够的，我们需要对画面进行一个分析。当对方右摆拳击打过来之后呢，被打的人出现短暂的那种迷糊啊，这里的迷糊就是关键。迷糊呢，就仿佛时间都停止了啊。我们在音效库1的12号时间停止里面找一个音效，和这个重拳拟声搭配一下，试一下效果。哎，那种迷糊的感觉是不是就有了？另外呢，在重拳的这个拟声下面呢，还可以搭配一个 hit， 那这个的作用呢，就是可以增加拳击的这种立体声。我们可以听一下区别。所以我们看音效设计需要对画面动作有深刻的理解，然后呢，通过拟声和辅音来搭配，营造层次感和氛围。那这期的音效呢，我已经更新至音效库的拟声音效库里面，购买的小伙伴，大家在拟声体育赛事里面可以找到。我的这个工程文件也可以免费给购买音效的小伙伴拿去学习。好了，我们下期见。